回球的时候，这个守没有能够完全把球抓住。年轻的王伟泽犯错了，这边3-1，这边想造进攻犯规补扣，但偶然裁判飘上哨，但偶然的双核补扣来了，先发五人，而这边呢是黄玉玲加入到了清华附的一组，哇，但偶然，遮天大帽，滑了一下，是。张晓波的脚可能还是有一些影响，是，而且因为他是左手选手，右脚他刚才是崴脚，因为他是发力脚，发力脚。我们看江湖又改二三联防，哎，传的漂亮，双手的暴扣，这个二三联防中锋的王子萌提的位置太高了。我觉得清华附中要是如果想打开局面的话，应该从管子玉这方面去寻找突破口，因为上半场他打得很好。他应该利用自己的个人能力，然后去带动这个球队。王志鹏又被大偶然给封盖了，这个时间对于四分的优势来讲是绝对够的。杨凯文被掏了，看能不能打出转换，能不能打成转换是回复中学必须把握的机会。没错，张浩博给到大偶然打进2-1，没有效，回复等的就是转换的机会。这球啊对奎普来说太重要了，一方面第一把球打进，第二通过罚球还可以再稍微缓解一下。没错，三分怎么样，看一看吴景玉没有打进，哇，哦，这一下这是戴浩然的第四犯。是的，而且跟黄玉玲两个人都撞得不轻啊，而且不仅是赔偿犯规啊，关键这下撞得很重啊。清华附中很长时间以来的最大领先2分，张浩博还是去跟戴浩然挡拆，张浩博给大浩然打进了，双方打平了，63-63，还有18.1秒。美美杰真是有了处变不惊的能力，啊，没错，也让队友们的心稍微安定了一下。没错，加时赛先得分的一方啊，往往都会在心态上有更好的表现。但是底角三分来了，来自杨凯文，进到体能最后的极限。底角管子玉。在该绕道的情况下还投进，关键于第23分。湘富的外线防守非常的严密，林伟杰突进去上反手，好球，走左手，他空间太小。王俊涛跳起神奇三分，在最后时刻三分球啊，这是湘富今天最大的一个领先了。没错，再给林伟杰欧洲步换左手，哇，林伟杰加时赛的发挥太重要了，还让球队维持在比赛的悬念之内。1分25秒，差4分球，没有快攻的机会，只能一个个打阵地。好在这段时间林伟杰的突破效果还不错呢。是要三分吗？来子玉环境追到只差一分，守一个全场，但是是假的，赶紧收回去。黄玉玲滑了一下，失误了，转换的机会，直接上球，林伟杰没有着急给，给戴浩然，还想投，打进了，戴浩然，太夸张了，在这个时候，戴浩然还能飞起来，他是谁说我体能见底的？他从哪里飞起来的？发出线以后吗？看看谁去完成这样的接应。刚才帅老师也提到了，因为犯规数还远远不够，所以哪怕赔偿犯规也要走表。回复只需要把球稳稳地发出来，发到远端，达到了，叫走表，比赛结束了，首先恢复冠军。他们做到了，他们重返了总决赛，拿下了今年的总冠军。回复中学，败卷不回。